欢迎收看江苏卫视《非诚勿扰》，有请主持人孟非。欢迎大家来到现场，欢迎黄磊老师、陈明老师。《非诚勿扰》由港荣蒸蛋糕特约播出。港荣蒸蛋糕，我对你是真的。港荣蒸蛋糕好吃不上火。本节目由真正天然矿泉水水中贵族百岁山特别赞助播出。《非诚勿扰》由山楂树下战略支持，果汁我选天然的，百分百山楂树下，纯正无添加，新鲜好果，开启健康一天。山楂树下多吃不怕。本节目由让小宝宝先吃上有机食品的君乐宝优萃有机奶粉赞助播出。醇香花生遇上浓醇牛奶，非诚勿扰由配对助理官银鹭花生牛奶指定播出。花生加牛奶配对才够味。我们的奖励规定是男女嘉宾牵手成功之后都将获得由港荣蒸蛋糕提供的浪漫海岛之旅。港荣蒸蛋糕，我对你是真的。港荣蒸蛋糕好吃不上火。想要征婚相亲交友的朋友可以通过真爱网、百合网、世纪家园网、荔枝网、荔枝新闻 APP 或者现场报名来到非诚勿扰的舞台，遇见心动，遇见爱情。欢迎下载全新升级的荔枝新闻客户端。非诚勿扰法国专场已启动嘉宾招募，国内报名通道请登录荔枝网、荔枝新闻 APP 报名，海外报名通道请登录新欧洲网站了解报名详情。智推女生由百合情感提供测评支持，来百合情感解决你的交友困惑。非诚勿扰腾讯视频全网独播，每周六晚21点会员抢先看。有请今晚24位美。24位女生，欢迎你们，请亮灯。今天呢，我们节目现场的观众席当中有几位远道而来的观众朋友，我要特别讲一下。因为前不久我们接到一个观众电话，说他的父亲70多岁，看我们《非诚勿扰》节目看了13年。哦。然后今年去医院检查，查出患病，和病痛做斗争的时候其实也很痛苦，但是唯一给他带来宽慰和快乐的是周末看我们《非诚勿扰》节目。老人也有这个心愿，能不能到南京来看一次录制节目，然后给我们导演打电话，终于在这一次录像来到我们节目的现场，他们的现场。你好，你是？我是他女儿。这个是孙女儿。我是孙女。您一直看我们节目吗？哎，都是，感到十分感动。感动哭了，真的，我爸爸特别激动。您什么时候有这个愿望想来看节目的？也就是前段时间。陈明老师，这个叫黄老师。那个叫陈明老师，那个叫黄磊老师。您有什么话要跟我们说的吗，老人家？我觉得你对年轻人的帮助，这个男女单身两头说和的意思，晓得不？啊，我外公的意思就是说呢，您帮助了很多广大的单身男女，把他们凑成一对儿，然后这个过程呢，他这个作为观众也是非常愉快的，就是您做了很多的好事。这是你外孙女，她有男朋友了吗？她马上就拉上台了，
啊，有了，说啊啊啊，希望你早日康复，好好在医院养病，多看我们节目，主打一个心情愉快。来，我们几个人一块合个影，好吧？早日康复，好吧？好，好，开始今天的节目，有请一号男嘉宾。孟老师好，两位老师好，24位女嘉宾你们好，我是肖毅，今年26岁，来自湖南长沙。本嘉宾由真爱网提供。来选你的心动女生。男嘉宾在选择心动女生的同时，系统已经为他匹配出了智推女生。当他进入权力反转的时候，我们将公布智推女生参与恋爱选择。港荣真蛋糕，好吃不上火，爱之请回答。你的第一个诉求是？我希望我的另一半是一个多巴胺女孩。什么叫多巴胺女孩？就是平时会穿一些颜色比较鲜艳，然后清新的配色的衣服，就是这样的配色会给人带来愉快的感觉，就是同时它也代表一种乐观活泼的性格。我看到过这种图片，就是色彩极其明亮，大色块鲜艳的那种，像一堆糖果一样堆在一起。我认为的多巴胺色23、24加那边4号。嗯，对对对。喜欢穿这种色系衣服的女生有没有？14号。你好，男嘉宾，我有穿过一次多巴胺的那样系列的衣服，就是一个粉色的亮粉色那种吊带，然后搭了一个彩色的耳环。走在路上呢，有一点点扎眼，他们盯着我说，我就非常的不自然。男嘉宾，这是你喜欢的颜色吗？对，就是比这个可能要淡一点的。第二个，我不希望我的另一半总是让我猜他心里想什么。像我们交往久了的话，就是你喜欢吃什么，这些其实都可以猜到的。但是比如说你在特定的场合想吃什么，这个可能就很难猜到。哎呀，这就是猜猜猜爱好者。来，15号发表一下获奖感言。我觉得如果我的另一半能够足够的关心我，了解我的话，他应该会知道吧，应该不是猜吧。你比如一下，让我们了解一下你。比如说我，你知道我最近一直很想吃辣的，你就应该直接去安排好了，而不是说哎呀，问这个你也不要吃，问那个也不要吃，总是让我猜来猜去，就是把错误又归在我的身上。可能就是这辣的其实有很多东西，比如说你心里在想什么，想吃什么，你可以直接说出来就行了。2号，假如说你有一句话说的我不开心了，我就说不要跟你讲话了，那你能感受到我其实真的不想跟你讲话，还是其实我是想让你来哄我吗？这个其实如果相处久了，其实这个是可以察觉到的，就是你生气的时候。生气是很容易看到的，但是为什么生气？对，他接下来会说你到底因为什么生气，你告诉我嘛。这个时候你会怎么回应呢？你猜对吧？啊，有些时候你可能猜的不对，但是我希望就是对方不要就生气这种。这个诉求已经够卑微的了。对，这男孩头上的汗叫汗如，对，汗如雨下。我们猜一下，你为什么冒汗呢？他应该会知道吧，应该不是猜吧。真的不想跟你讲话，还是其实我是想让你来哄我？你猜。
其实有一个流程上解决方案，就4-2-1法则，就是两个人先简单沟通一下要吃的方向，然后男生找4个候选，女生从里面挑2个，你最后敲1个。来看片子。这是家仔，这是家仔，深圳生活节。提升自己的审美。当我感觉疲惫的时候，会选择看书来汲取能量。我喜欢看文学小说，像余华的《活着》给了我很大的勇气。书中描写的苦难都未曾让人失去希望，那我工作中的这点压力又算得了什么呢？我的现在读班的问题都蛮好的。即使压力再大，我也不希望家人担心。学会了报喜不报忧，放下电话的那一刻，我觉得我一瞬间长大了。通过3年的打拼，我应聘上了长沙的一家国企，靠努力过上了比较安定的生活。我的微信签名是心有猛虎也要细嗅蔷薇。我希望自己在外内心强大，有猛虎的劲儿，但也可以细腻的去发现生活的美好。我喜欢长沙凌晨1点人山人海的解放路，除了喝奶茶吃臭豆腐，还能搜碗粉，四方时事不过一碗人间烟火。之前居住在摩天丛林中，我仿佛被固定了不属于自己的形状，反而是喧闹市井里的烟火气让我感觉到安心。平常我也喜欢唱歌，如果未来的他问我想要唱什么给他听，我想把我唱给你听。你给我们介绍一下你的这个工作。就是 UI 设计师，就是对我们平时的一些产品，比如说我们用的软件网页，然后进行视觉上的设计，还有交互上的设计。有没有人想吐槽一下你们用的某些软件，这个 UI 设计极其愚蠢，让你们非常火大的，有没有？2号。啊，男嘉宾你好，就是我最近在公司做的一个项目，就是我们公司推出的一款 APP， 然后日常就会经常跟我们的 UI 设计去交流，结果我特别想吐槽他前几天设计了一个按钮，设计在一个人的头上，然后那个字我也点也没有反应，然后那个下面的介绍点也没有反应，你要点到那个人的脸上才能点进去。他这个设计就不合理，因为他没有考虑到用户的一个点击范围。哦，好，希望你能来我们公司。我告诉你，有些是因为设计的蠢，有些是坏。比如打一些比较低级的游戏，这个金豆子一输完了之后呢，它出现一个界面，我要把它擦掉的时候，擦不掉。它设计那个小叉叉，要有小指甲，怎么才能点到那个小细细的地方？我一点，一大堆腾腾腾腾腾弹出来，关都关不掉的那些东西，它就是让你点不掉，这是故意这么设计的。对，是故意的。如果你希望用户去点击一个东西，你就会把那个按钮设得大一些。那么反之，你不希望用户去点的时候，就像刚刚孟老师说的那个情况，就会设得很小，然后很不明显。金洋洋。男嘉宾你好，我刚刚在 VCR 里面有看到说你闲暇之余喜欢看书嘛，然后我就想分享一本对我爱情观产生影响的一本书，叫《飘》。结局就是白瑞德走了，斯嘉丽还没有找到他。我一直觉得这本书没写完，它一定是上册，一定还有下册。因为在小的时候接触到的童话故事，可能王子与公主都会最后在一起，然后后面慢慢长大了，我发现那就是结局。对我产生的影响就是，一个人可能并不是像你想象中的那种方式去爱你，并不代表他就不是全心全意全意的爱你。所以我觉得沟通其实也是很重要，就像男嘉宾说到的猜，有时候可能会出现两个人互相喜欢但最后错过的结果。就是你的这个观点我觉得是非常对的，就是相处的时候沟通的话会最好，会避免很多麻烦。12号。男嘉宾你好，假如我到长沙以后，你有哪些夜生活可以给我推荐的？首先的话，可以去看一下橘子洲头，因为晚上的话，然后夜景挺好看的。可以去吃一下我们长沙那边的小吃。哇哦！
像臭豆腐你一定要去尝一下，常德的牛肉粉也挺好吃的，那个口味都挺好的。长沙是一座多巴胺城市，真的。是的。还有哪些城市有丰富的夜生活，跟我们分享一下。21号，广西的夜生活也很丰富，下午的话7点多吃饭，吃完饭然后10点多去 KTV 唱歌，唱到1点2点这样，然后又去夜宵摊到4、5点钟，然后去吃个早餐，然后回家那种。还回家干嘛？不上班的吗？我要把他刚才描述的全来一套，我在家里边得缓3天才能缓过劲儿来。22号，说到夜生活呢，我觉得不得不提一下西安的不夜城。晚上的话，大家就会集中的去一些地方，换上那个唐装汉服。在这个城市，他穿唐装汉服是一点都不违和的。就是我们江苏台的另外一档节目拍摄，就到了西安，晚上拍这个大唐不夜城，确实让我非常震惊。我看完之后就一定要带孩子去玩一趟。他们说你的个性签名叫什么来着？心有猛虎，细嗅蔷薇。为什么选这一句？我的理解的话，就是让自己变得更强大的同时，也要细腻柔和的去感受生活的美好事物，就做到刚柔并济。你们用的是什么签名？可以分享一下吗？24号。哦，我的个性签名是晚上10点钟睡觉。但你是不是真的10点钟睡觉？差不多，10点钟就是，准备睡觉吧，然后一直准备到凌晨2点都还没准备好，对吧？2号，因为大家一直叫我兔子，然后有一段时间我暗恋一个男生，然后加了他的微信之后，我把我的那个个性签名改成了你要来一点小兔子吗？然后我就期盼他会点进去看，然后过了一段时间我把他换成你真的不想来一点小兔子吗？他又没有主动联系我，然后最后换成了算了你爱要不要吧。这就是你猜你猜你猜猜猜。好，看下一条。我出去玩，我们以好朋友的身份在一起相处，但有一次无意中听到了她的电话，才知道原来她已经有男朋友了。尽管心中不舍，我还是选择了退出，初恋爱而不得。第二段感情是在工作后，我遇到了喜欢我的女孩，可是我对女生并没有心动的感觉。她主动跟我表白，我也尝试去和她交往，但交往一阵子后内心却无法爱上他，我选择主动结束了这段感情。如果不是第一眼就喜欢的话，还是不要轻易的开始一段恋情。第三段感情，我们彼此相爱，但他恋爱前后的反差让我震惊。恋爱前他温柔可爱，恋爱后他的脾气开始变得很差，总是会有莫名其妙的生气点，常常让我感到困惑和不安。有一次我和好友一起打球回来。你是不是不爱我了？为什么去打篮球？我不是天天跟你讲的吗？我去打会篮球啊。就算你要去打，也得我有事情的时候再去打吧。可是我跟你讲过了呀，我只是去打个球啊。再后来有一次，他对着我说，我看着你就烦，这句话对我伤害特别大。然后我们再一次争吵，于是就分手了。我不喜欢女朋友总是拿网上完美男友的段子带入到生活中，比如不管在忙什么一定要秒回消息，爱情里没有对错，必须男生先道歉。我觉得这样公式化的恋爱不适用于每一对情侣，而我会用自己的方式对她好，看起来可爱温柔但内心强大的女生更吸引我。我们能珍惜生活中的每一个瞬间，希望我们在一起既能谈感情也能讲道理，共同成长。19号，你好男嘉宾，就是刚刚看 VCR 你说你要用你自己喜欢的方式去喜欢自己的女朋友。我的前男友他就是每天让我9点钟回家，然后就是说为我好之类的。
如果两个人在一起之后，你有自己的那个业余的一些活动啊，就是不要太过分，我觉得都可以。嗯，晚上10点钟出去玩的话，我觉得如果是我的话，可能也不太能接受。一号，男嘉宾你好，就是刚才看到你的VCR里说，这个女前女友跟你在一起之前比较温柔，然后在一起之后经常跟您争吵，那您到现在有没有考虑过是自己的问题呢？嗯，我有想过，但是其实分手的点其实还是在于我们之间感情的一个变化就是特别大，他就是跟之前完全不一样了，然后我也想过可能就是他可能是单纯的已经不喜欢我了吧。这是他猜的结果。来，18号，你说你们两个人确定关系之后，你发现还是就是没有办法爱上对方，那你们当初为什么要在一起呢？就是这个有没有对女生来说有时也是有一点不尊重？我觉得就是在一起之后可能会慢慢的喜欢上他，因为当时可能在这方面思想不是很成熟，但是现在的话，我觉得我如果说没有明确的喜欢，我不会在一起。这就是一段经历吧。最后一个问题，6号。男嘉宾你好，因为我恋爱前后也是反差比较大的，可能恋爱前我不怎么讲话，但恋爱后我会对男生提出很多很多要求以及需求。那我想问你，你有没有想过他是很在乎你，所以才希望你就是要求你高呢？后续我慢慢发现了这些问题之后，我就问他，但是他也没有给我明确的答复，但是还是我行我素的，所以最后才导致了分手。你还留灯吗？你们帮他分析一下，为什么这个女孩后来会这样狂来？我看大面积灭灯，就是因为女孩喜欢你，但是你没有那么喜欢女孩，但你接受了她，还试着交往，这时候女孩就会带入到自己，觉得这样的男生不可取，所以他们听到你说这一段的时候，是女孩子们特别抗拒这个点，所以是灭灯最多的。明白明白，我也能理解女生的这个想法。陈明，就他的两段故事很典型，第一段是你爱的人不爱你，第二段是爱你的人你不爱，但是无论如何，你直白地表露自己的感觉，对自己的感受诚实是一个基本的状态。这里面需要一点勇气，还需要一点点自信。有了这点自信之后，在面临之前女生说要猜的那个状态，你也会更游刃有余地应对。说什么是成熟的人？成熟人就是知道自己，也看到他人，更了解环境。没错，谢谢熊老师。再见。那段感情的话，就是我没有对他明确的喜欢，我就跟他在一起了。这一点的话，我自己也反思过。今后的话，我可能就是，如果说没有明确的喜欢，我是不会考虑一段新的感情。大家好，我是萧毅。我是一个活泼开朗热爱生活的人，如果你想了解我的话请联系我吧。非诚勿扰由港荣真蛋糕特约播出，港荣真蛋糕我对你是真的，港荣真蛋糕好吃不上火。非诚勿扰由山楂树下战略支持，果汁我选天然的，100%山楂树下纯正无添加，新鲜好果，开启健康一天，山楂树下多吃不怕。本节目由让小宝宝先吃上有机食品的君乐宝优萃有机奶粉赞助播出。有请下一位男嘉宾。
非诚勿扰，马上回来。非诚勿扰，精彩继续。三位老师好，各位女嘉宾好，我叫蒋嘉诚，今年31岁，目前生活在北京，然后我是一个天津人。这位男嘉宾由荔枝网提供，来选你的心动女生。男嘉宾在选择心动女生的同时，系统已经为他匹配出了智推女生，当他进入权力反转的时候，我们将公布智推女生参与恋爱选择。港荣蒸蛋糕，好吃不上火，爱之请回答。你的第一个诉求是，希望你可以跟我分享你最近经常听的歌。最近喜欢听的什么歌？快来说一下。23号，我最近在听那个陶喆的《天天》。20多年了。4号，我最近喜欢听林俊杰的新歌《一时的选择》。哦。金洋洋，我最近在听周传雄的《黄昏》，我觉得好有回忆感。看飘喜欢听《黄昏》，我的天哪，感觉他跟我们是同龄人。你听什么？我听的歌比较多一点啊，有一个 list 可以给大家展示一下吗？还 list？ 难怪都是听英文歌。我会根据不同的状态去听不同的 APP 啊，比如说右边这个是我一般在运动的时候，我会听一些节奏感比较强的电音的音乐。那左边这个就是睡觉之前会去听。哦，我最近听的最多的就是第一首，这叫《海边探戈》，是王鹤棣唱的。我觉得他的节奏非常的洗脑，所以每次听他我都想跳舞，我就很开心。他们说你歌唱得很好。反正我喜欢唱歌，是真的。来唱一首歌。好，哎嘞，如果我能看得见。Oh no！ 就能准确的在人群中牵住你的手，我望向你的脸，却只能看见一片虚无。是不是上帝在我眼前遮住了脸，忘了掀开？你是我的眼，带我阅读浩瀚的书海，因为你是我的眼，让我看见这世界就在我眼前。谢谢。第二个，我不希望你让我说快板或者说相声。我就是那个不会说相声的天津人。对，我们按照这个格式来造个句。他说我是不会说相声的天津人，我往下接一下，我是不太能吃辣的重庆人。有谁往下接？金洋洋，我是不会游泳的沿海人。13号，我是不太能喝酒的青岛人。20号，我是不爱吃鸭子的南京人。哎，这还蛮特别的啊！你到底是不是南京人？是的，是的。连我都忍不了。我不会说快板，也不会说相声，但是我其实也是非常非常喜欢我的家乡的。那么今天呢，我给大家带来了几样我们家乡的特色的小吃。如果说了解过天津的人，应该都知道，天津三绝，一个是狗不理包子，18间麻花。还有耳朵眼炸糕。哦，谢谢。哎呀，有心了，有来。
吃，好吃。来看片子。走出舒适圈，看看不一样的世界。我是蒋嘉诚，31岁，拥有一家自己的传媒公司和一间密室逃脱店。如果把自己比作推理剧本中的角色，你会如何介绍自己呢？第一张线索卡，挑战。24岁，不满足于办公室安稳的舒适圈，递完辞呈的第二天就只身来到北京寻找创业机会。赛道、创新、融资，这些从没有接触过的词汇让我既陌生又兴奋。这家店从选址、装修到剧本内容都是我自己弄的，它的刺激程度目前在天津可以算是天花板级别的体验了。不断学习新的事儿，解决新的问题，这个过程我很享受。第二张线索卡，自得其乐。歌剧、音乐剧是我独享的生活兴奋剂，钢琴、架子鼓是我偶尔拾起的音乐调味剂，马术、高尔夫、竞技场上的多巴胺同样让我快乐。一个人去医院，门锁坏了自己修，水管爆了自己换，生活 buff 满格，孤独不存在的。能一个人把生活过好，就有能力为两个人的生活负责。第三张线索卡，中国风。不记得从什么时候开始，手里的咖啡变成了茶，越来越理解诗词的意境，国漫电影更是每部必看，也开始沉迷于中国的刀法，特别是唐刀的刀法，跟着视频一练就是一个下午。虽然只是兴趣爱好，但接触的越多越觉得中国传统文化值得年轻人去感受和学习。三张线索卡都揭示完毕了，但接下来的人生我不想一个人续写。尽管面对他们的催婚我已经游刃有余，但我心里还是非常期待能够尽快遇见那个人，可以陪我续写我们的人生故事。我就喜欢这样的男嘉宾，多才多艺。那是刀还是剑啊？那个是刀，是刀，是中国的一种刀，叫做唐横刀。就说到唐刀，我想起来唐刀的锻造，这个全新的独创，覆土烧制。对，它的刀身会用泥土包起来，只把刀刃露在外面，然后啪淬火，所以就导致了刀刃硬度非常高，但是刀身的韧度也能保持。哦。然后当时你拿到唐刀的时候，我想到《长安十二时辰》里面的张小敬拿的一把短横刀。但是唐刀是3尺长，但那一把只有2尺3寸，它就会短7寸，本身是表达一种羞辱之意，但是又双开刃，然后持握的方式和劈砍的方式都有不同，所以唐代的这些军事稍微了解一下，非常多有意思的方法。金洋洋，男嘉宾你好，我也是比较喜欢旗袍和汉服嘛，因为我生长在江南水乡，像我们有很多古街，比如说像乌镇啊，这是我前段时间在乌镇拍的，好看好看。包括还有像我家乡的边子阳街，还有杭州的南松玉街，包括平江路，都是很适合穿汉服逛街的。我之前在杭州也待过几年，这些地方我也都去过，我其实也挺喜欢这些场景的，真的。16号，你好，男嘉宾，我有拍过一些穿着古装，或者是也有拿着兵器的这样子的照片。好帅啊！这是方天画戟，吕布用的这玩意儿。我也去穿过这种铠甲，我第一感觉很热，第二感觉确实很重。对对 对, 对，我觉得女生能穿这个的话，其实挺酷的。我看到这后面两张之后，我想到我最近的喜欢看的一个爱好，拳甲格斗。啊，刚才说到这些兵器啊，都会用上，但是不是只是摆拍，而是真实的穿重甲，然后在场上格斗。他们参赛的嘉宾都很壮。我很喜欢看的模式是，比如说这边是唐朝的装束，一整套唐军的甲加唐刀，另一边是罗马的单手剑加罗马的盔甲，它会弥补我们男士少年的脑洞。如果再有马上的，然后再能还原那个时候兵器的这种厉害程度。我发现你们三个人真的很对这个话题很感兴趣。因为男生可能都会这种特别直的一根棍子，我不知道会不会感兴趣啊。来的路上到咱们这儿也看见路边就有两根特别直的棍子，我就收藏起来了。
然后还交给导演说一定帮我收藏好，要拿出来给你看一下，我专门去捡了起来，我不知道大家会不会对这种东西感兴趣。朋友，这也能叫做特别值吗？朋友，这个这是你在路上捡的？对，就是路边捡的。你把它捡了之后还给我们导演把它收好，你要换身衣服人都不让你上飞机，知道吗？看到它我有时候会就是导演你就算了吧，你就算了吧，这个街上多的是，不心疼不心疼。哦，七号，杭州亚运会呢，它里面也是有很多的中国的元素的，就像咱们中国代表团星耀的这样个服饰，可以看到在服饰上面呢就有青花瓷的图案，还有牡丹的图案，包括整个杭州亚运会，它在一些颜色的选择和应用上面也是非常有咱们中国风的。八号，男嘉宾你好，你提到中国传统文化，然后我本人也是特别喜欢，我还自己做了一些手工的包，就是用中国的草木染，就是那个抱枕它用的就是蜡染的一些工艺，然后我自己还刺绣，灵感是来源于中国的青花瓷。这个是你自己做的吗？对，这些都是我自己做的，包括那个布的话都是我自己染的。这这么厉害吗？然后那个刺绣的话包括纹样包括配色都是自己设计的。哇，厉害。二号刚才有举手，我在 VCR 里面看到男嘉宾有提到说就是一个人会做的事情，我想跟您分享一下，我一个人经常会帮亲戚带小孩，然后我最拿手的就是冲奶粉，因为我选用的是君乐宝优萃有机奶粉。我身边有很多朋友当了妈妈以后也选择了君乐宝优萃有机奶粉，健康又有机，呵护宝宝健康成长。它是小分子蛋白配方，更适合宝宝娇嫩的肠胃，然后呢它还是全产业链有机可追溯的，是宝宝更好吸收的有机奶粉哦。以后你也可以给我给我给我们的孩子以后给我们的孩子也可以冲这种东西。我把你的兵器弄折了一点，你不会怪我吧？不是，你这个兵器不太好使。哎，这就成了双截棍了。对对对，他这个如果他当兵器的话，我估计也是丐帮的风格。但我发现孟老师虽然说是他是其实倒是，但玩的还蛮开心的。对，我发现他玩的很开心啊。我们三个上三身全甲能在台上打起来，我跟你说。关于舒适圈的问题，你们是更愿意去挑战新的领域打破自己的舒适圈呢，还是就在舒适圈里边很舒适？24号，几年前我更愿意去打破自己的舒适圈，然后去不同的领域就多尝试，但我近几年就觉得还是更希望就在自己的舒适圈，就是找一个熟悉的领域生根，因为你就这也试一下那也试一下，动一下吸一下的，可能时间就过去了，然后你自己真正感兴趣的东西然后也没有做好。17号，我的话就是会跳出我的舒适圈，因为我觉得人生是用来体验的，当我体验过很多，然后我再去找一项我特别喜欢的，然后去专注于它。好，看下一条。照片上的他笑得很甜，我们第一次见面约在了烤肉店，店里当时有点热，他的脸颊红红的，性格也和我预想的一样活泼可爱，一切都是我喜欢的样子。相处时间长一些才慢慢发现他不愿意和我的朋友打成一片，比如朋友们来家里聚会他会一个人待在房间里画画。其实我也知道他并不是反感我的朋友们，只是有点社恐，但我更期待的状态是女朋友能够大方地融入到我的朋友圈之中。他经常会因为我消息回得慢而生气，微信上哄不好我会主动去找他，可他不止一次地跟我说，你为什么现在一点脾气都不跟我发，你哪怕跟我吵两句也行啊。现在看来我当时过于稳定的情绪在他眼中是对他情感的漠视，这也成为了我们分手的直接原因。分手一年之后遇到了一个女生，虽然是异地，但两个人双向奔赴的状态让我很心动。我去北京看他的时候他会开车来接我，而且车上会准备好冰镇的饮料，每次见面我也会提前准备小礼物去给他制造一些惊喜。他说家里有虫，我就立刻买了杀虫剂去北京帮他解决。
看起来都是小事儿，但心里真的觉得特别甜。后来因为筹备开店的事儿，两个人见面的机会少了一些，他会埋怨我。我心里很明白见面对于异地恋有多重要，我想等天津的店进入正轨之后再把重点转到北京，但他等不及，就和我提出了分手。生活中互相欣赏包容，事业上互相理解支持，是我理想中的相处状态，希望能和未来的女友始于心动，持续喜欢，忠于爱，忠于爱。一号男嘉宾你好，刚才看到你的微信啊，里面说就是有一段恋爱是因为异地的关系，然后最终导致了分手。因为您是在天津，然后我是在杭州嘛，那对于现在这个阶段，你对异地有什么想法，有什么看法吗？其实我一直都不觉得异地会阻碍感情的一个因素。我现在生活的地方是在北京，也是因为之前我跟那个女朋友在一起的时候，我已经就是说好了我的计划，当天津稳定之后我会去到北京找她，但她确实是没有等到那一天就跟我提出了分手。对于我来说，如果是两个人异地的话，我觉得见面是很重要的，所以我在开始的阶段会经常去跟她创造见面的机会，比如说周末或者节假日啊，会一起出去玩去找她。当两个人如果说继续发展到一定程度之后，我会希望两人去商量是谁可以去做出一定的让步，到对方的城市或者两个人去越来越近，我会做这个计划。好的，谢谢。这个回答是关于异地恋说的比较好的一个回答。这个问题的核心在于强调异地一定是我们两个刚开始的阶段性状态，你只要让他知道我们如果感情好一定会奔现走到一起共同生活，这是我们共同制定的目标，这个会让对方有安心的感觉。你回答得很好哦。十五号男嘉宾你好，我想问一下你最不能够容忍女朋友的缺点是什么呀？我觉得我这个人包容性还挺强的，两个人可能说性格或等等一定不是马上就契合的嘛，我之前谈恋爱的时候也会有这种他各种各样的问题，但是目前为止我能确定的就是出现的问题我都没有说觉得完全接受不了。好的，谢谢。九号男嘉宾你好，就是我通过你在台上的一些表现，我感觉你是个比较自信从容的人，那我在想你在感情当中是不是也是趋于自信的一个状态呢？就例如说你谈了一个比你小一点的女朋友，她在遇到一件事情的时候你明知道那样做是不好的，那你会以什么方式去教导她呢？我觉得取决于事儿啊。你说我比较自信，我觉得我也是一个比较自信的人，所以我会先判断这件事儿对她是不是有伤害，如果说没有伤害的话，我觉得她如果想做就去做吧，反正我能给她兜底就可以了，如果她真的出了错误我帮你把她圆回来，除非这事儿如果做完会对他有很大的伤害的话。比如说整容，我哪儿我觉得不好再调一下就好了，而你呢正好不太能接受这个，哦不我就要去，哦你会什么态度呢？看他整什么了吧，如果他是削骨呀、这种我确实会跟他好好聊一聊，哦因为他真的会对身体有很大的伤害。最后一个问题，21号男嘉宾你好，就是在你的短片中提到感情模式，那你喜欢两个人怎样的相处模式？当时可能就是他觉得他需要得到回应的时候没有及时的去给他，但其实他不知道的是我这个人不喜欢把情绪不好的一面展示出来，所以我在去找他之前我都会把负面情绪消耗掉。如果是现在我来处理这个事儿的话，就算我心情不好我会先跟他说我现在状态不太好，能不能等我5分钟或者10分钟，然后我调整好我回来找你，就不会让他在需要得到回应的时候得不到我的回应。但是我觉得两个人在一起的话，你可以把你的情绪发泄给我，我也可以把我的情绪发泄给你，我觉得这样相处模式会比较好一点。我个人的习惯不太会去发泄情绪给对方，不光是女朋友，我会去心里去消耗掉一部分我那负面的情绪再去出来。对，好，谢谢。现在留灯的是11号17号22号
灭掉一盏灯回来。有请十一号、十七号。心动女生，看一下大屏。蒋嘉诚的智推女生是24号胡文倩。男生，性格阳光开朗，浪漫有活力，是一位阳光型男，工作中积极进取，有目标，追求效率，对感情有着浪漫的憧憬，注重仪式感。女生，气质出众，喜欢一切充满美感和质感的人事物，在感情中喜欢活力自信的男生，两个人棋逢对手，这将会产生一段浓郁浪漫的感情，供两位参考。看一下女生的基本资料，王丽秀，百变身份，超强时间管理，现在就出发，你选一个。3号，现在就出发。行动力超强，一个人说走就走，去了很多城市，吃过很多美食，喜欢拍照记录生活，希望能很快遇到那个一起同行的人。马蕊，理想的爱情，期待的你，小怪癖，理想的爱情。不是无尽的要求和盲目的奉献，而是共同成长，相互滋养，势均力敌，同肩并进。胡文倩，工作中的我，喜欢这样的我吗？理想的他，喜欢这样的我吗？这是我的第一个爱好，拉丁舞。虽然小时候考过钢琴8级就没有再往下考了，不过现在这也变成了我的终身爱好之一。在澳洲留学的经历也让我拥有了更多的兴趣爱好。在学校组织的一次葡萄酒研学旅行当中，我接触到了品酒。在这之后，我也考取了 WSET 最高等级。我也非常享受各种各样的户外活动，跳伞、滑水、滑翔。你喜欢这样的我吗？金洋洋，一起逛逛吧，沉迷文字，柔中带刚。一起逛逛吧。早上好呀。打算化个美美的妆，去附近的博物馆看一看。昏黄的灯光有一种通过文字看到过去时光的感觉。离家近的好处就是周末可以随时回家。现在我们去附近的东湖看看吧。蒙蒙的小雨更加平添了一分烟雨江南的意境。你愿意陪我一起来逛逛吗？最后一个问题问4个女生，如果我们牵手成功之后，你想和我一起做的第一件事情是什么？去一趟环球影城，去一趟福利院，去吃火锅，带你回杭州故地重游一下吧。要做最后的决定了，选中间两个女生有可能被拒绝，你自己回去，另外两个女生你可以牵手其中一个。你的决定是？港荣蒸蛋糕好吃不上火，提醒您马上回来。港荣蒸蛋糕好吃不上火，提醒您精彩继续。这个秋天
《非诚勿扰》法国专场，时隔11年再度出发。在这里，阳光轻拂塞纳河畔的街巷，夏末余热在秋季的巴黎城内传递着浪漫的讯息。如果你单身，渴望与心仪的人一同走向未来，请不要犹豫，登录荔枝新闻或新欧洲网报名，即刻踏上这段令人期待的旅程。非诚勿扰法国专场已经启动，我们邀请在法国的单身男女来到我们的舞台，寻找属于你们的缘分。让我们在这片充满浪漫的土地上共同谱写美好的缘分。要做最后的决定了，选中间两个女生有可能被拒绝，你自己回去，另外两个女生你可以牵手其中一个。你的决定是？金洋洋有话要说，他在台上时间不短了，就是好不容易碰上了自己喜欢的男生，感觉是我们送给他的礼物一样。我跟陈老师有观察，觉得他们两个很有夫妻相。对，都是圆圆眼圆圆脸，你们俩一站在一起，我连你们孩子什么样都浮现出来了。然后三位老师也一直，包括说导演组都非常的照顾我嘛，包括我从小其实就看孟老师的节目，然后想跟您握个手可以吗？我的荣幸。然后陈明老师也非常喜欢您这种非常儒雅的，包括你每次的点评对我都非常感触颇深，可以握个手吗？可以。包括黄老师，因为我一直以来都特别喜欢您，然后加上我们也是浙江的嘛，然后我一直特别喜欢你这种就是永远都是非常从容优雅又很温柔坚定的，可以拥抱一下吗？啊，然后台上的23个姐妹，我就先走了，你们继续加油吧。大家好，我是新来的10号女生，今年23岁，我叫金洋洋。男嘉宾心动女生是哪一位？金洋洋，金洋洋。金洋洋，可能就是感觉没有那种心动的感觉，给我的感觉会有一点木讷。对于我来说，我觉得我跟这个人在一起，还不如自己一个人的时候，那我觉得真的还不如一个人。不开心的恋爱，还不如开心的单身。对的。我叫蒋嘉诚，今年31岁。我最近在听周传雄的《黄昏》，我觉得好有回忆感。这是我前段时间在乌镇拍的，好看好看。我之前在杭州也待过几年，这些地方我也都去过。带你回杭州故地重游一下吧。再见。恭喜男女嘉宾获得了由港荣蒸蛋糕提供的浪漫海岛之旅。港荣蒸蛋糕，我对你是真的。港荣蒸蛋糕，好吃不上火。我最终会选择女嘉宾的原因是因为
刚刚他在回答我问题的时候，他这刚好跟我说要带我去杭州看一看。我本身也是打算回杭州去看一看，我很久没有回去了。最后我看他那段视频的时候，他穿汉服的样子，我也觉得非常的合眼缘。所以我其实当时那一下还是蛮心动的，所以我最终选择了女嘉宾。我觉得挺好的，而且正好我没有去过天津，到时候有机会可以去玩一下。好，港荣蒸蛋糕，我对你是真的，让我们一起出发吧。祝咱们幸福。有请下一位男嘉宾。孟老师好，黄老师好，陈老师好，台上的24位女嘉宾，大家晚上好，我是李子文，来自广东深圳，今年25岁。本嘉宾由更懂你的百合网推荐，来选你的心动女神。男嘉宾在选择心动女神的同时，系统已经为他匹配出了智推女神。当他进入权力反转的时候，我们将公布智推女神参与恋爱选择。港荣蒸蛋糕，好吃不上火，爱之请回答。你的第一个诉求是，我希望可以和你一起算24点。这个游戏你们听说过吗？反正我的童年是有这个，拿牌4张牌算24，对吧？那看来这个游戏古已有之，现在也玩。你为什么会大家玩这个东西呢？我觉得玩这个可以在大家的思考中增加大家之间的感情。来，哪个女生想玩？13号，开始。有点难。8除8等于1，10加13等于13加1等于24。哦。你再玩一题，再玩一题。第二题，2789。7号。2乘上7+9(完毕)-8。哇哦！哇哦！可以。第三题。最后10秒钟倒计时啊！这个我答吧。你介意我来把它答案是吗？我小学2年级就会。哦，就这个吗？玩过。1除以5等于0.2，5减0.2等于4.8，5乘4.8等于24，5乘4.8等于24。Cool。这是梦了是吗？这个就跟能力无关，这上小学我就碰到过。这个真的4.8是在这个里，我小学我们也玩过这个，没有进入过小数，所以我就记住了他们。哦，10号，男嘉宾你好，我妈妈是数学老师。小的时候，我妈一直让我陪她玩，但是我就是那种数学弱智，从来没及格过的那种。哦。你会介意对方就不怎么会玩吗？不太会介意，我来帮你玩吧，或者说我来教你，有的时候提示你一下，有的时候我也想不到，有的时候卡的时候。谢谢。第二个，我不希望你因为工作忽视了家庭。13号，男嘉宾，我想问一下，就是你。我希望对方因为工作忽略家庭，那是不是意思就是希望女生在工作和家庭中更偏向重视家庭一些呢？
不是，我是更希望一个人能够平衡好家庭和工作。因为我呢，就是下班之后就会很快的回家。我会比较向往家庭的生活，然后去经营家庭这种。我也比较期待，就是能够有一个温馨、美满、和谐的家庭。对，十一号。大家好，我叫李慧慧，我是来自甲骨文的故乡河南安阳，现在在广州工作。请问男嘉宾，比如说你们有约定了一个时间地点，然后结果女生因为工作没有办法过去，或者你会怎么做呢？可以理解，因为谁的工作都有忙的时候。我有的时候工作突然加班的时候，就我也希望对方能够理解，互相理解。但是我认为家庭比工作更重要一些，因为一个人最终的归宿仍然是家庭。好，谢谢。来看片子。浪漫的公式，精妙的概率，跳跃的图形，从小我就发现自己的数学天赋，和数学相关的领域自己都很在行。我是李子文，本科毕业于双一流大学数学与应用数学专业，现在是深圳一所高中的数学老师。学习数学塑造了我看待世界抽象且理性的观念。平时我花费时间最多的爱好是阅读，大学四年我看了1000多本书。其实在中国历史上，传统的数学文化著作有很多，比如说九章算术、周易算经、刘辉的歌元术等等，这些都是数学传统文化中的瑰宝。但图书馆里只有一类书我读的不是很多，那就是纯文学的小说和散文。生活中的我自诩是一个最内向的外向者，朋友都觉得我充满能量。我曾带着朋友一路骑行，打卡过环珠三角、环长三角，还从深圳骑到了桂林。乐于助人的我还曾经拿到过献血金奖。但是我觉得一个人的时候更惬意，独处能让我更好地体验生活和恢复精力。作为家里的独生子，长辈们会关注我的成长，熬夜担心我身体，不谈恋爱又催我找对象。慢慢的，我也已经在学会父母的关心和自己的期待中找到了一个平衡的方式。希望这次来到了非诚舞台上，可以遇到心仪的女生。当我遇见你，我才证明今生我的姐存在且唯一。我觉得在我们的舞台上，男嘉宾来相亲分享三个单子很有用：菜单、歌单和书单。我们来看一下男嘉宾的书单。哇，这么高级的吗？爱因斯坦广义相对论、资本论、国富论。只有明朝那些事显示出他稍微有点随和的意思。为什么出了这个书单以后三号就果断灭灯呢？我觉得我就是他是位数学老师，我考过数学倒数第一的人，然后他又看这么就是这种资深这种书，我觉得我有点不匹配。哎，那我不这么认为。人的能力有多方面的，对这个世界的解读有两个重要的方向，一个是科学的，一个是艺术的。你说我科学方面不行，但是我可以用艺术，我有艺术天赋呀，怎么就配不上他了呢？对吧？他是习惯把专业的书放在前面，把自己喜欢的书放在后面。就明朝那些事儿对他来说就像是放松休闲阅读。有没有人想分享一下你们的书单？五号。我分享一下我的书单。首先毕淑敏、李新平都是我非常喜欢的中国作家，特别是毕淑敏老师非常非常多的旅行的深刻的文字。那么我自己是一个非常喜欢全球旅行的人，我很多的灵感都是来自于毕淑敏老师的书。十七号的，我们再看一下。首先这个关键对话是我刚上班的时候，因为它比较适合于这个职场沟通嘛。然后呢，第一本书是如何让你爱的人爱上你，我觉得就是我要提高一下我自己的情商，然后所以看了这本书。有用没有呢？
至少能够让我就是学会了换位思考，怎么样跟男生去进行沟通。这是我这半年发的啊，孟老师。最近我特别喜欢石黑一雄的书，这个《长日将近》，我现在在看他另外一本书《莫失莫忘》，也很好。有些书很好看，比如说我最近喜欢，我很少看散文，《一个人的村庄》非常非常非常好，是我近十年来看过最好的散文。19号，你好，男嘉宾，我想问一下，感觉您平时就是性格比较安静，喜欢看书呀、喝茶呀之类的。如果你未来的女朋友就是性格比较闹一点，然后想拉着您一块儿去骑摩托艇啊、赛车啊那种，你会陪她吗？我的性格也挺闹的，我是外向者，我平时也一个人的时候喜欢看书。但是如果说有朋友约我玩，或者说我有事情，我会也很闹腾，甚至比你还闹腾。谢谢，可以感受一下。16号，你好，男嘉宾，我想问一下，你那么喜欢数学，然后你有试过玩类似于剧本杀、密室之类的里面的解谜游戏吗？密室我玩过很多次，我是个密室的忠实粉丝。哦。对，密室里面有它很多关于数学那些机关都很有趣，有很多机关，然后有推理，对对对，然后要计算，然后要思考。对，像我这种智商去了密室我就认命了，你们不放我出去我就不打算出去了。我们回忆一下你们印象中记忆中的数学老师是什么样。7号，我的小学5、6年级的班主任就是一名数学老师，然后他还是一位男老师。当时他教我的时候应该是30出头，正年轻气盛的时候。他做事非常有条理，每天很喜欢喝咖啡，就是我们班级的卫生要求很高。哦，你回想起这个老师，就是他对卫生和对咖啡有强烈的诉求。对，就是感觉一个很有条理，然后很有生活情调的一位男老师。24号。我印象中我的数学老师，他是一个40、50岁的一个中年男人。他们那个年代可能普通话就是培训的没有那么好嘛，我最记得就是阿尔法和贝塔，就是阿尔法、伽马、贝塔。哎，对对对对对对对，而且他的声音特别的大，就是他每次在班上就讲数学题的时候，其他班都得把那个门和窗都关起来，要不然的话整层楼都听他讲数学题。老师的口音有什么问题，会成为全班学生一辈子的回忆。我想到我们辩论队有一位历史学院的同学，然后他第一次上我们一位资深教授、大咖泰斗、历史学泰斗的老师的课。老师一上台就在黑板上就给大家说，历史就是死人名字。他无法想象那刻的震撼，他说句对，就是那一串死人名字勾勒的。隔了很多年他毕业了，碰到老师，老师说就您还记得吗，说开启了我的历史观。老师说，哦，我当时是说历史就是使人明智，历史就是使人明智。这个口音害死人。那个贡布里希写那个艺术的故事，他就说艺术史就是艺术家的历史，所以你刚刚说死人的名字我瞬间就想到了。你献血献了很多次？我从满十八岁开始就开始献。哇，金奖啊！因为就是想为社会公益尽一些力量吧。我想的就是用一些小的事情去做，能做好小事就能慢慢做成中事，能慢慢做成大事。来，看下一条。我只有过一段短暂的情感经历，通过相亲我们认识了彼此，一起学习，一起备考教师，可后来因为两个人规划不同，也就渐渐疏远了。经过上一段感情，我觉得自己还没有完全的进入过一段成熟的恋爱，但是现在我觉得我自己已经准备好了。爱情和数学也有相通的地方，我觉得数学本身是发现规律、定义规律，我们在感情中也是在寻找一种规律。我是一个质性恋，我所渴求的情感关系是一种思维和情感的双向互动。比起外貌，我更容易被富有诗书的女孩子吸引。我觉得20多岁的女性美丽是因为风华正茂，
50多岁的女性依旧美丽，是因为富有诗书。在爱情相处中，比起对我好，我更看重对方本身是什么样的人。真正的爱情很难得，所以我坚持要找和自己同频的人。我相信这个世界上也总会有与我同频的那个人。14号，你好，男嘉宾，你是智性恋，你是比较喜欢那种智商比较高，然后并且和你比较聊得来，然后谈吐也比较大方的那种女生吗？不是，我是比较欣赏智慧，不是智商，里面可能有点区别。但是我很欣赏那种积极正能量热爱生活的那种。好的，谢谢。19号，你好，男嘉宾，刚才看 VCR 中提到您说爱情也有一定的规律，你觉得爱情中有什么规律呢？我觉得爱情中的规律其实是两个人的互相吸引和两个人灵魂的共鸣吧。我给大家讲一个故事吧。苏格拉底呢，他把他的学生呢叫到一片麦田里，然后呢让学生一直往前走，去摘一个最大的麦穗，但是不能回头，摘了一个就不能再摘了。有一些学生呢，就一开始看到麦穗了，哎，觉得这大就摘了，但是后面遇到更大的麦穗之后，他就后悔了。有一些学生呢，就一直挑，他觉得后面总有更大的，但是走着走着发现已经没多远了，就在剩下的距离中选了一个不那么大的。那么在爱情中，我们会不会也遇到这样子的事情呢？就是说懂得知足，然后享受当下，是吗？对。最后一个问题，13号。男嘉宾你好，您刚才讲到爱情的规律，我觉得都是比较泛的规律。我想问一下具体的，就你已经准备好恋爱了，那你有没有一些在恋爱方面能优势啊，或者说你自己找到规律怎么去对待女朋友呢？其实我不是典型的大家认为的理工男，我其实是一个蛮感性的人。而且我可能是一个就是伪装成理科生的文科生。但是您还没有跟我说您具体的在恋爱中的一些具体的一些行为也好吧，一些东西。在恋爱中呢，我会首先我比较喜欢读食谱，然后呢我会周末的时候有机会的话会经常做饭或者烘焙，这个我比较擅长。然后呢在周末约会或者说去打卡的时候，我会提前做一个规划，就是我是一个比较有条理的，但是我不会完全的一定要这样计划。如果说路上有什么合适的或者说值得去的地方，我也会去带着你逛一逛。不好意思。两位，他在说的这个描述自己的过程当中，他用一些定义，他给自己有一些概念上的东西，但是他真实的体验的分享比较少。你的童年，你的家庭，你的成长经历当中有没有遇到什么样的朋友，有没有一些让人难忘的事情？就是你给了很多定义，我是一个这样的人，我是一个那样的人，我生活中是一个这样的状态，就是你很习惯用概念来武装自己。数学呢是抽象的艺术，爱情要不断的还原，你要在上面叠加所有的细节。比如说你刚才最后一句话，当其实只有一盏灯亮着说希望听到一些细节，你刚才那句话其实一个很好的开头。你说我是一个很喜欢食谱的人，我看了很多的食谱，我对美食很感兴趣。你不如下次就直接问你最喜欢什么菜，无论他回答一个什么，你会你就说哎，这个我会做，我喜欢吃一个什么口味的，你呢？不会你就很哎，这个我不会做，但是你有吃过哪一家，我们一起去吃。这是还原，还原要增加，要增补细节，要增补细节，对，然后要把对对方的兴趣和沟通的这种欲望充分的调动起来，它是双向的。再见。
一开始我是一直抱有希望的，而且我是一直期待着刘登女神跟我一直聊下去。可能我思考的比较多，而说的比较少，可能在这个过程中错失了一些能够很好的跟她互动的机会。我叫李子文，我希望能够遇到一个真诚、积极、阳光，能够一起双向奔赴的女生。如果你对我感兴趣，请联系我吧。好的，希望他的《非诚勿扰》之旅有所收获，也希望邓老爷子身体健康。《非诚勿扰》马上回来，《非诚勿扰》精彩继续。节目最后，感谢港荣真蛋糕特别播出，感谢真正天然矿泉水水中贵族百岁山对本节目大力支持，感谢冠方山楂树下战略支持，感谢君乐宝优萃有机奶粉赞助播出，感谢非诚勿扰配对助力官银鹭花生牛奶指定播出。想要征婚相亲交友的朋友，可以通过真爱网、百合网、世纪家园网、荔枝网、荔枝新闻 APP 或者现场报名来到非诚勿扰的舞台看节目。欢迎登录荔枝新闻、大蓝鲸、新浪新闻、一点资讯、Zucker 360娱乐了解更多资讯，上微博搜索非诚勿扰参与讨论，分享你的恋爱宝典。非诚勿扰法国专场已启动嘉宾招募，国内报名通道请登录荔枝网、荔枝新闻 APP 报名，海外报名通道请登录新欧洲网站了解报名详情。谢谢收看今天的非诚勿扰，下期同一时间再见。我希望对方能以兄弟的身份跟我相处一天。你可不可以和我以姐妹的身份相处一天呢？以姐妹，两个人生生过出了四个人过日子的感觉。那啥，就算了。你去过多少座城市？85个城市左右吧。用自己的眼睛记录风景，体验是最重要的事。给大家献丑了。如同雷震，电波府里走出来我。往前一步是幸福，退后一步是孤独，在原地不动是为了看得更明白，爱情不能付清付出。往前一步是幸福，退后一步是孤独，在纷纷扰扰之间我明亮了双目，找能与我相爱的人。到了。